阿鱼的 vlog。 朋友们，我最近刘海又长长了，所以大家分享几个不同的刘海造型，比如说直齐刘海的可爱，或者中分刘海的妩媚。那让我们开始折磨。汪汪汪汪！我刚刚洗完的刘海是这个样子的啊，又挺长了哈。第一种刘海是比较经典的齐刘海，把旁边的头发都撩走，只剩下中间齐的部分。这一整块齐的，拿一个直板夹，就是这个刘海的弧度最鼓的地方大概在这个位置，然后再取这边侧面的头，这次夹要夹到尾巴的位置，这边也是最卷的部分是在尾巴这个位置，这样就能保证最中间的齐刘海是最鼓出来的位置，和两边的衔接会比较自然，整个齐刘海就会特别的饱满，你的头发看起来特别多，配上我这张帅气的脸庞啊，有点女装大脑女装大佬那味儿了哈。接下来就是这个刘海的进阶版，因为我头发这两边是有鬓发的嘛，把这个鬓角的头发从上面开始拉出一小撮弧度，然后在尾巴这里拉个大弧度，就是最卷的部分在这里，我们再取前面反复加工，这样就会有两个层次。这边的刘海也是两边就是比较慵懒的那种效果，我们把中间齐刘海位置的上层取出来，再做一次卷，卷得比较用力，然后再把它拨弄开，下层的刘海也再卷一次，这次最卷的弧度卷在发尾这个位置，然后再把它拨弄开，这样你的前片刘海就会整个呈现出一种伞的感觉，下雨的那个伞，我叫它伞盖刘海吧。哇哇哇哇！这种刘海扎头发会比较好看，配上一个围巾，韩系的那种感觉。第三种刘海只需要一把梳子，把刚才你卷过的头发梳梳齐就可以啦。分层卷过的刘海梳齐了之后，会显得特别饱满，发量激增，就那种可爱的娃娃刘海的感觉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本期的刘海分享。我们下期再见哦。